喂。喂，哎，不好意思，今天下雨出了点意外。不是，哎，您别取消，千万别取消。喂，喂，喂哥，不是，我说你怎么回事？送个披萨还让客户取消订单？我跟你说，这个单不算，损失你来赔。不是哥，你听我解释。出了点意外，哥，你听我，喂，哥，哥，这么努力，老天爷，你没看到吗？为什么还要跟我作对？告诉我，我错哪儿了？我改还不行吗？可是我不管怎么努力，都留不住我爱的人。取代你，我去地安上班，是因为我看你那么辛苦，我想替你分担。如果你真的不愿意，我可以不去。任旭，如果你对我连最基本的尊重都没有了，那不管我怎么说怎么做都没有用。任旭，你现在开心就好了，别勉强自己。你对我所做的一切，我会永远的记在心里。
你怎么那么傻？服务员，我点的不是钱的外卖，要生病了怎么办？我心疼的。任勋，你根本不需要证明什么，因为在我心里，只有你。宣布退出这场酒。